兰竹菊可养性。零九必琴棋书画能陶情，石墨持香矮华间。笔端长斜云烟气，纸上如文风雨声。零二笔走神龙大手笔。零二笔诗流雅韵惊人诗。零三晨起静坐心神怡。零三笔闲罢临帖去处多。零四长空昊天长吟月。零四笔白日临池勤学书。零五春播黍谷秋耕麦。零五必早读法书晚临池。零六临池难得书卷气。零六必做人贵有量节风。零七半壁草屋留情韵突笔三匝静墨香。零八古墨半浓平燕语新泉出肺补茶经。零九梅兰竹菊可养性。零九必琴棋书画能陶情。石墨持香矮华间，漏明顶烟拂竹外云。十一时雨润物芳草绿。十一笔翰墨幽情书意浓。十二听琴品明觅趣乐。十二笔赋诗挥毫陶情操。十三意灵妙品诗书画黄月奇观松石云。十四笔护读书望岁月挥毫落纸走云烟。十五必沙印月熟心明红袖添香读一书。十六静对古书寻乐趣闲观云雾会天机。十七点三春草长如人意万里河流四丽园。十八三阳日照平安的五福心灵吉庆家。十九点千福云集家深远百福年增事业长。二十天地间诗书最贵。二十笔家庭内孝悌位先。二十一天江化日书清景。二十一笔室友春风聚太和。二十二日射金光开柳眼。二十二笔春催花气动兰心。二十三日暖阳光辉宝丽。二十三笔风和熟气矮横门。二十四五色云开祥气丽。二十四笔三阳运转会风和。二十五星的镜开人寿镜。二十五笔福田偏种吉祥花。二十六星地资培三倍货。二十六笔书田晴漏四时春。二十七四季平安元世福。二十七笔一堂和许变成春。二十八四时家气亲人礼。二十八笔五色祥云积善家。二十九生意兴隆通四海。二十九笔财源茂盛达三江。三十平安竹报平安福。三十笔富贵花开富贵春。三十一竹阴富己情书润。三十一笔花气熏窗笔艳香。三十二吉祥草发亲人礼。三十二笔富贵花开画景堂。三十三向阳门第春仙道。三十三笔积善人家庆有余。三十四枝兰自起山川秀松柏长留天地春。三十五门迎小日财源广户纳春风吉庆多。三十六松梅竹寒岁三友桃李杏春风一家。三十七春寒瑞矮龙人李日雍祥云户德门。三十八风摇竹影书签乱花落池波燕水香。三十九家庭充满慈祥气子弟陪臣福慧根。四十桃杏满园春四景之兰烧气作凝香。四十一财如晚日腾云起立四春朝带雨来。四十二才发如春多得一福来四海正逢时。四十三时祭三阳多熟气家敦一乐有和风。
44. 梅竹平安春意满春轩并茂寿元长。45. 梅迎春意天新色。45. 碧鸟亚祥光报好音。46. 窗寒暖日晴舒静。46. 碧亭散春风草木柔。47. 喜气来临真百福。47. 碧吉星高拱纳千祥。48. 瑞日之蓝光甲地。48. 碧春风堂地震加深。49. 瑞矮德门真百福。49. 碧春回人礼吉千祥。50. 万户春风桃李乐。50. 碧百年事业少积求。51. 碧天瑞矮千门远。51. 碧遇见春香久莫晴。52. 远秀当窗晨秀色。52. 碧春风满座唱幽怀。53. 满园桃李逢春发入室之兰近日香。54. 锦鲤花开春富贵。54. 碧远山梅放玉玲珑。55. 锦绣春明花富贵郎干风静竹平安。56. 点一门天赐平安福四海人迎富贵春。57. 万象回春沾化雨五云凤日灿丹霞。